无痕实用的缝补技巧大揭秘，今天详细讲解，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，让您省心省钱又环保，用心看一遍就会了，轻松应对各种面料、各种服饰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彩味。日常生活或者工作中，不时会遇到裤子不小心被什么东西刮破了，有些人也许觉得破了就没有用了，干脆直接扔掉。如果是新裤子就比较纠结了，扔了觉得可惜，留着觉得又没用，那就不妨试试下面这些补救方法吧。家有小宝的学会就更实用了，因为小孩的裤子真的是太容易开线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同色系的线，准备穿针引线。生活中经常要缝缝补补，可穿针呢，有很多朋友呢都穿不进，有的是眼神不好，有的是针眼太小了。今天就教大家做一个穿针神器，快速穿针还不用看针眼。我们准备一根硬一点的扫把毛或者是铜丝线都可以，我这里用的是家里最常见的扫把毛，我们剪一根下来。这边呢准备一支笔套，笔墨用完之后呢，笔套呢就可以留下来废物利用了。我们将笔裁开，然后呢将扫把线对折一下，按压紧，将对折好的扫把线呢插进笔毛里面去，再将笔毛装回去，扫把毛伸出比笔毛多1厘米左右的位置，这样呢扫把毛经过笔帽的旋转牢牢就固定住了。这样一个穿针引线的神器呢就做好了。穿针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先将比较硬的穿过针头，再将线呢从中间穿过，只需要用扫把毛轻轻一带，线呢就穿过去了，是不是很实用呢？学会这个快速穿针引线的小窍门，又快又好又省事，方法太实用了，再也不用为穿针烦恼了。准备好针线，我们就可以开始了。第一针从裤子破洞的地方，任意一侧由里往外穿出来，然后第二针从裤子另外一侧的上面穿进去，再从这一侧隔一小段呢从里面向外面穿出来。记得这个操作呢是在同一侧进行的。接着第三针呢从裤子的另外一侧，同样的由外向内穿出，另一侧再隔一小段距离由内向外穿出来。接下来就这样左一针右一针的进行下去，直到破洞的顶头位置就行。大家正常缝纫时尽量选择配色的线呢进行缝合，这样呢就看不到线迹了。最后其余开线的部分就按照刚刚介绍的操作左右来回缝补就可以。缝好呢就是这个样子啦。好了，现在呢我们将线拉紧，注意用力要均匀些，不要用猛劲，避免线被扯断了。好了，把线头拉紧，这样破开的裤子呢就无缝缝合了，效果还不错吧？收尾的时候呢，只需要将针线戳进裤子内侧，到里边来打结即可。再翻过来看看，这样缝补出来的破洞裤子不仅整齐美观，而且不留痕迹哦。您学会了吗？裤子破洞开线了，还怕缝好有痕迹吗？赶紧学会这招吧！只需要按照这招隐形无痕缝法，修补出来的裤子丝毫不留痕迹。或许有朋友会发出疑问，那我家里的羽绒服开线了，或者是被烟头烫了个洞，该怎么办呢？可不可以用这个方法呢？不着急，接下来呢就给大家分享。毕竟天气一天比一天冷了，今年的11月份的天气就穿上了羽绒服。果然天冷后，羽绒服才是续命神器。
家里的羽绒服不小心破洞或者是开线了，我教大家缝合技巧，保准你一看就会。下面就来演示给大家看看。同样的方法呢，由内向外穿出第一针，然后另外一侧穿出第二针，然后反方向再穿出第三针。剩余的部分就按照刚才的操作，左右来回缝补完。线的话，最好选择颜色一致的。如果没有颜色一致的线的话，那么也可以选择颜色相近的线，同色系针线缝补。如果衣服的破洞不是很大，只是划破一小个口子的，缝合后根本看不出来差别的。为了不伤害到羽绒服的布料，我们缝合时尽量从原来的线路走，根据原来的洞眼插针，这样缝合后不仅不留痕迹，而且不伤布料。一直缝合到开线的尽头。现在缝合就结束了。然后我们将线收紧，注意均匀用力，这样收线拉扯不大，就不伤害布料了。怎么样，效果很不错吧？接下来呢，再教大家怎么收线头。我们先在这里打个结，好，打个死结固定好，然后我们从这里下针，从打结这里穿进去，然后往远处拉，从远处走线把线拉出来，再拉紧一些，这样线头就会往里走。刚刚打的结呢也往里走，就看不到线头了，就是这样。然后呢，再在这里给它剪断收针，是不是就和原装的一样了呢？完全看不出来破绽了呢。以后再遇到衣服裤子开线了，不要再使用平针修补了，那样修补完会留下线迹在表面，实在影响衣服的美观。赶紧试试这个方法吧，整齐美观，而且呢不留痕迹。下面再教大家另外一个隐形针法，这个方法对于袖口、裤脚过长，或者是要修改裙边、衣摆呢都很实用。这里举一个例子，就比如我要将这两块布料缝合，但是又想要完全看不出痕迹，就比如将裤脚向内挽起来缝合一样。首先，针从布的下方穿上来，然后在针孔的旁边1点的位置呢穿一针下去，由内向外再穿上来，这里注意细节哦。然后把线绕一圈在针头上，再拔针，这就相当于打了一个活结。接下来第二针呢，也要从这个结中间，刚才那一针的位置穿过去，扎到布料另外一面以后呢，再次穿出来，继续把线绕一圈针头，再拔针，这样2个圈呢就连在一起了。同样的方法继续往下缝，缝到合适的长度就行。布料不同，如果想要缝合的更加美观的话，缝的间距小一些，那样看起来会更加的美观。就这样一环扣一环的感觉，一直缝合走就对了。我最后一针结束了，这里注意咯，就到了最关键的一步了。把针像这样从最后一个线圈穿出去，就把这个结打开了。这样只要一拉这根线，把线收紧，前面的活结就都被打开了，很神奇吧？而且一点都看不到痕迹，线的痕迹都在布的里面了。我们在背面看不到的地方打结，之后剪去多余的线头，隐形针法就完成了。当你在一条漂亮的裤子、裙子上手工缝制时，都适合用这个方法。针结的大小各不相同，因此可以使它们更加的隐蔽。好了，今天的隐形针法就介绍到这里了，你们都学会了吗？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分享哦，希望可以帮助到更多的朋友。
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和生活技巧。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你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